咳嗽是最常见的呼吸系统症状，引起咳嗽的原因很多，主要分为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两大类。外感咳嗽发病较急，病程较短，多伴有鼻塞、流涕、头痛等症。因致病原因的不同，可分为风热或风寒咳嗽。内伤咳嗽多属虚症，发病较缓，病程较长，常见肺阴虚损、干咳少痰、咽干聒噪和痰湿泛肺、痰多白粘、胸脘满闷等慢性咳嗽。雪梨顿川贝治热咳。热咳其主要症状为咳嗽痰黄、咳而不爽、国唇干燥、心烦尿赤、苔薄黄等。方用：取大雪梨1个，切去顶盖，挖去核仁，加入川贝末12克，把顶盖盖上，用竹签插定，放碗内炖1至2小时，喝汤吃梨。每日1服，连服数日。方中雪梨性味甘寒，功能止渴生津，清心润肺，润喉消痰，降火止咳。川贝性味苦甘微寒，功能润肺止咳，化痰散结，主治肺热咳嗽、肺虚久咳、卡血肺痿等症。二味合用，有润肺止咳作用，除治热咳外，还可治疗慢性支气管炎，唯需连服较长时间。花生治久咳。花生是人们喜爱的一种干果，营养丰富，生吃熟吃均可。花生还是一味良药，据清代赵学敏《本草纲目释义》记载，它有悦脾和胃、润肺化痰、滋养调气、清咽止药等功效，能治疗营养不良、脾胃失调、咳嗽痰喘、乳汁缺乏等症。方用：生花生米250克，剥去红衣后捣烂，放瓦罐内加清水2碗，文火煮，水沸后将浮油除去，加入冰糖适量，再煮制成乳汁状。晚上临睡前服一半，另一半次日清晨加热服，连服5-6次即愈。除上法外，也可用花生米、红枣各50克，加水煎熟，兑入蜂蜜50克，日服2次，连服数日，效果也很好。燕窝银耳汤治干咳。干咳症见咳嗽无痰，或连咳10数声，方有少量黏痰咳出，本症多因火郁、伤燥或肺阴不足所致。方用：燕窝6克，银耳9克，冰糖适量。先将燕窝、银耳用清水泡发，用镊子将杂质择取干净，然后放入冰糖，隔水用文火炖2-3小时，至燕窝、银耳僵化时服食。方中燕窝性味甘平，味咸，本草纲目释义味其大养肺阴，化痰止嗽，补而能清，为调理虚损劳债之圣药。银耳又名雪耳、白木耳，为滋补性营养强壮食品，性味甘平，有清热润肺、生津养胃、滋阴益气、活血补脑等功效，主治肺燥干咳、痰中带血、便秘下血、神经衰弱等。二味合用，功能养阴补肺，除治疗干咳外，亦可用于盗汗、肺阴虚等症。银耳炖冰糖治燥咳。方用：银耳5至10克，用凉开水泡浸至发胀，换水淘净，另用开水1碗加冰糖适量熬化，再加入银耳，用小火隔水炖2至3小时，至银耳僵化，汤至稠浓时服用，每天1次，连服数天。方中银耳又名雪耳、白木耳，性味甘平，功能润肺生津、滋阴养胃，主治肺热咳嗽、肺燥干咳、痰中带血、慢性咽炎以及大便秘结下血等症。冰糖性味甘平，功能补中益气，和胃润肺，止咳嗽。二味合用，有滋阴润肺、生津止咳的功效，适用于秋冬燥咳、干咳无痰等症。此外，病后体质虚弱及心情烦躁、夜难入眠者，也可用上方治疗。萝卜治咳嗽。方用：生萝卜2个，削皮切片洗净，加水适量，放瓦罐内不断火从早煲至晚，将水冲蜂蜜适量服用，可分数次饮完，连服数日，效果显著。方中萝卜是民间喜食而又供应最多的蔬菜，食用方法很多，如荤炒、素炒、拌肉、红烧、凉拌、腌制、煮汤等，无所不能。萝卜在我国最早用于中药而治病，历代本草均有萝卜医用的记载。它有顺气消食、止咳化痰、除燥生津、散瘀解毒、清凉止渴、利大小便等功效，与功能补中润燥的蜂蜜同用，对各种咳嗽都有疗效。如我们的节目对你有帮助，请订阅点赞，谢谢。